大家鼓掌欢迎他。各位朋友好，首先跟吕先生致敬一下，因为20几年前朋友王汉生先生在中时偶尔写社论的时候，就常跟我谈起他跟中时吕先生的一些互动。那我今天就是说特别吕先生今天还愿意来，那有些报纸是不太愿意来，就不容易在这边这样讲。那我今天主要是大概分几个，澄清一些事实哈。那澄清事实才可以来谈，就是说那造成当前台湾报业或媒体这样整体的一个现象，除了这种大环境科技之外，还有谁应该负比较大的责任啊？那这个谈完之后，当然才会再考虑，就是说，那这样的情况下，应该我们可以怎么样的一个，不管是用邱家瑜执行长刚刚讲的一个想象，还是说很务实的去面对这样的一个局面，有没有可能一些什么做法？那曾经几个事实，一个这样，就是说，我们常讲报纸全球衰退，其实这句话应该有一些澄清哈。你如果看世界人口最大的两个大国家，中国跟印度，2003到2007呢，这两个报纸的销售量是一个是印度成长35%，中国成长20%，就2003到2007哈。那你如果看巴西、印尼或者是孟加拉这些人口上亿的这些国家，也都在成长的。所以欧美常常把自己的发展事情作为全世界啊，这个很奇怪，就是说，虽然这世界会受你影响，不过似乎这样讲，就是说一下子就是说把个别小现象扩张到全世界。那我这样讲当然没有说新科技不造成影响哈，但是新科技造成影响在台湾跟其他国家不太一样。你比如说美国哈，Knight Ridder 他那个集团是有一个政策的，我赚不到2成钱的时候呢，我就要考虑我怎么处理我的报纸。Knight Ridder 是很赚钱的，可是前2年吧，赚不到20%就决定卖。有人曾经表示，有人认为是可以买，可以赚钱嘛，对吧？他只是赚不到2成，他卖。你看《纽约时报》在裁员，可是你如果注意，《纽约时报》今年7月到上个礼拜9月中间2个礼拜之前，它的股价是上涨20%，股价上涨20%就表示认为就是这个报纸可能还是可以有办法。那上涨之后呢？可是它还在裁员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股票上市公司，它总是要炒高一些它所谓 shareholder 对它的一个信托啊。那它当然也可能会像未筹谋说以后可能会怎么样，所以它先裁，这当然都可能啊。那甚至他要派2个避险基金的人去当董事，就当刽子手去，因为自己久的家族企业去裁，它不太方便了。那所以我讲这个不是说新科技没有对他们影响，而是这个影响似乎跟我们的情况并不一样。就算美国这样是在看到裁员，看实际上他赚钱，他不是不赚钱了。那当然就是这个整体平均这样，你当然永远可以找到一些很惨的，或者说没有那么惨，可是也很惨的。可是总体来讲，它基本上。报售销售量是在减，没有减这么多，然后在裁员，可是是在赚钱之下，他去裁员啊。那这个当然就检讨，就是说，不是一个事实，不是说全面这样性质，那不是全面这样性，那就有台湾的特殊性，对吧？那为什么我们台湾的特殊性展现在哪里，就可能就比较清楚。一个是下跌幅度确实很大，下跌幅度很大。刚刚于先生举的例子，从那个获利当年这么大获利，如果当年的宣称中时联合都1979的宣称销售量100万份的，如果当年1800万人口是都100万份的，2家报纸就200万的，啊，那么现在自由时报是说自己有77万份，苹果50多万份，那如果都算是真的话，现在4家报纸销售量加起来看起来还不到160-170万份，如果都是属实的销售量的话，你光是看人口成长报量就这个下跌这个情况很严重的话。你如果再看一些统计数，当然就可以发现，这一部分是我们比较特殊的，就是说下跌幅度很大。可是下跌幅度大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过去8年来，台湾经济是有成长的，不是没有成长，除非官方统计数字是有问题。那如果没有问题，它就是平均上还是3%、2%、4%，对吧？还是有成长。那这成长为什么这个成长的经费事实上没有流到广告，到底怎么搞的？这个部分就有意思了。那我觉得学术界这个时候就有刚刚。就在执行长讲的一些责任，自己学术界也没好好去研究。当然，业界最关心的，他其实也应该有一些研究。但是之所以没有研究，也牵涉到台湾报业在内的一些传媒体制的一些特征，要去再谈。那所以第一个就是说，报纸衰退，就是说对台湾确实是比较特殊。那比较特殊，另外一个就是说，
特殊的就是说，全世界如果我们去看哈，除了像前苏联倒台，真理报、消息报垮掉，变成比较不重要的报纸外，我们大概很少看到这种民主转型国家之后，领先的2大报居然会变在现在都生存都出现一些困难啊，这个大概很奇怪的。南韩也许跟我们边界比较接近，可是你如果去看它，当然朝鲜日报、中央日报、东亚日报还是3大报，它出现了一个第4大报，但是基本上还是第4大，是一个比较不错的报纸。所以台湾这个是有这些特点啊。那么特点就像这样，就是说，怎么样谁来负责？那第一个特征哈，报纸衰退这么多，除了广告被这电视吸多之外哈，我想那个电视新闻频道大家都谈的，就是说这么多6、7个新闻频道，像电视普及，随便开就可以看新闻，把我们脾胃可能多多少少是养坏了。你看简单的新闻，那么新闻频道这么多，那么我们看新闻的习惯就变成一种随随便便的，吃饭的时候看一看，对吧？然后不需要有太多的一个思考，甚至说重复的新闻。我最近还听说我们的同学，老板给他对外买1分钟的新闻，叫他做出7折，他实在做不下去就走人了。那我们就这个学校没有训练好，应该讲说应该有那个能力，1分钟可以做出10折才可以毕业啊。那所以这个一个就是说新闻频道养坏，那新闻频道为什么这么多哈？这个就有国家政策的问题了。我们常讲自由经济哈，但是如果自由，可能没有人像台湾这么样的一个自由进出这种市场的播新闻的。香港没有，韩国没有，更不要讲中国大陆。恐怕美国也是1996年以后，你看那个Fox 那个，包括那个 MS 为那个新闻才慢慢的多的。我们大概是96年就已经形成现在的格局了。1996年、93、94那个时候卫星开始便宜之后呢，那慢慢1、2、3年之后会形成现在我们比较熟悉的状态就已经形成了。那在这样的10年地方冲击底下，我们观众对新闻的感受啊，当然就是说会受到这样的一个牵制。像我现在一天还订4份报纸，看很多网络新闻，倒是看很多的。这样我特别是觉得很可惜，就是报纸，在这样其实还是对我们有很多的一个资讯来源的哈，这包括评论。啊，包括像《中国时报》，其实是如果在各家报纸里面，一般的知识阶层，台湾虽然没有知识阶层专门看的报纸。不过，如果有的话，恐怕相对来讲，中时可能是相对就知识阶层看的会比较多一点，而且可能认为他这方面的立场相对比较持平一点的。但是很可惜，这样的一个报纸当然就是说会这样的情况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第一个如果特征是一个电视情况太混乱，那么他另外要想反方向就是说政府没有做好的一个政策条件规范，是政府的一个责任之外，那第二个怎么出现的？到底是以报纸来讲，是报业的经营管理阶层、报老板要负责呢，还是读者要负责？读者就是糟糕，就不愿意花钱买报纸，对吧？不应该是读者呢，是广告客户不愿意投入呢，还是应该是劳工，就是记者或者是各种蓝白领，对吧？那如果讨论到这里，我想慢慢就会很清楚了。台湾从来没有有效的工会组织，这于先生也在多次场合都会提工会这种团体组织。台湾没有这个组织，那没有这个组织，那要负责任的当然就是剩下几个单位，就是说读者要负责，广告厂商要负责，老板要负责。那么读者要负责，好像大家不太敢讲，对吧？那广告厂商负责，也就要不买你广告，难道有错吗？这个很有点奇怪，对吧？那最后当然就老板要负责。所以老板要负责，那而且不能只是说很单纯的就是大环境啊，这个包括过去在这么大报的时代，你有100万读者，你没有好好培养你读者的一个忠诚度习惯，甚至养成对你这种意见上的一种信守，可能在快速的《自由时报》冲出来，到1990年的时候，《自由时报》宣称已经站起来变成第1大报，对吧？那当然这是90年它是一个宣称，所以这些情况，我觉得就是说，我们唯有先把这种事实跟这一种责任至少先相对的理清了。或者往下就会说大环境这样，我们就没有办法。我觉得这个讲法当然就会有问题。那么如果责任上清楚，就是说老板这种跟国家问题比较大的话，那当然就有一个政策的问题，也许我们应该要谈一谈。那谈这个之前，其实我们应该说，过去台湾并不是没有报纸政策，也有啊，发行是不缴税的，发行收入这个其实不用缴税，对吧？那你比如说，过去国民党事实上有邻里长报，甚至有政府广告的特别的经营这个，但是它不成为一个政策，就是说它是一种比较有所偏的，政治应该是普遍性的。
那么当年没有这样的政策，现在就当然就造成就是说现在的言论市场没有办法自动的一个显现。那事实上，在我们熟知的英美以外，欧洲国家是有很多国家有这方面的政策，有些国家政策甚至是跟政党的一个支持度会有一些联系的，当然不是说全部。那这些并不是说台湾要照抄照办，而是说我们唯有先解开我们自己这种思考上的一种禁区吧。我们一想到就政策，就觉得说政府是一个一定是做坏事的，当然特别政府让常常做坏事啊，这样看不到政府做一些比较正面之事，让人家比较惋惜的。我就说这个东西你要把它分开。那你如果这样分开的时候，你如果再看一看最近的例子，你当然会发现，其实政府没有什么不能够提出合理的一些报业政策。但是报业政策会是什么？我觉得我这里不是，我有一些想法，可是不适合在这边讲这些细节不好。但是至少还可以打破我们禁区的，就是你看看最近美国这样要害惨很多人，因为金融市场出现问题哈，不是只有美国，那整个欧洲，你现在日本听说也开始冒泡了。比利时也开始出状况了，对吧？美国、英国人从去年到现在2级房价到现在，即便现在参议院、众议院还不见得通过，可是变成被劫持，你不通过会很连锁反应。通过的话是相当1兆美元，等于中华民国政府大概15到20年的中央政府总预算，是要弄这个所谓数不胜就国有化。那如果政府在一个情况会这样做的时候，其实都是你过去的一种 miss， 大概就可以被打破，就认为政府不应该介入，对吧？那当然就是说，这个是不是介入美国，包括一些市民，包括一些经济学家也有不同意见，他们认为不应该介入。不过我们就是要继续观察这样的一个进程。那观察这个主要就是说，打破我们一些思考上的一些限制，但不是说谈具体的，因为现在谈这个一定会漏洞百出。那即便这样呢，我再谈一个比较大的观念，我们常讲就是说，老板雇佣你。那事实上，你可以倒过来啊，我们可以雇佣老板资金啊。老板创很多企业是到金融银行贷款，他不是完全自己拿自己掏腰包的。那如果可以这个样子的话，其实以媒体也好，报业也好，关键在于是说，我们有没有一个有效的员工的团体组织，一个用语就是工会。你有没有自信，就是说，在这个媒体给你经营的时候，你在市场竞争你可以站得起来。如果工会自己没有这种信心的话，当然问题就出现了，这个就不用往下谈。那我们现在先假设工会有这个心，有这个能力做，那我这样讲当然很危险的，因为历史过程里面，台湾的教育，包括我们新闻传播教育，包括这种实质的工作场合的一种培训，都没有让员工有这种信心，说我就是可以自己做，我有这个能力。学校教育也没有谈这一个，那所以除了要工会这样做，其实是有困难的。我现在只是假设，就是说工会有意愿这样呈现，那他有能力的话。那接下来当然就可以去创造这样的报纸。那在台湾事实上也有这样的一个例子。各位如果不是住台北的人，特别你们常有机会做国光汽车客运公司，各位不要忘了，国光汽车客运公司2001年1000多个员工，一个人拿3万块钱出来，凑了大概17亿吧。然后交通部协调贷款，大概交通部贷款大概17倍。总共加起来50几亿的资金是等于是员工自己营运的。那当然不是他一定成功，现在只是讲一些例子，就是说，如果大家愿意打破这一个，那打破这一个当然有很多条件要配合，那我们才可以去想象这样的出路。特别是报纸，它也许不是只一个报纸，它是一个民主社会一个采集新闻，而且相对公正、专业呈现新闻跟给予评论的一个民主政治社会也好，一个娱乐社会也好，一个资讯取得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机制。那报纸不是单纯的一个报纸。那如果我们媒体的人自己没有这方面的一个信念跟这样信心的话，那就会出现一个问题。我们说天助自助者，如果自己没有这样的信心，自己没有提出这样的一个自救方案的话，那别人包括国家，事实上他要不要提出来，就他显然不会有那么大的一个迫切性跟责任。我简单跟你先报告到这里。